Hello，兄弟们，你们好啊！今天咱们来修一张银通的 RX6800XT 显卡啊。这张显卡的话，我简单说一下啊。这个客户这张卡是21年的时候购买的，是原码原盒的。然后前段时间啊，应该是不小心把矿泉水啊洒到了机箱上面啊。当时他就把这个主板跟显卡啊用风扇吹风机啊吹干了以后，当时通电，当天上机的话还是正常点亮，然后正常使用都没问题的啊。然后应该是隔了2天左右啊。再想使用的时候啊，发现已经开不了机的话，开机的话就是黑屏，然后显示器没有反应啊。于是啊，他就把这张显卡啊寄到了，给了2个维修师傅看过了，那2个维修师傅都看了一下，说这个核心是挂了啊，这卡是修不了的。那兄弟跟我讲，他的维修师傅当时只是测量了一下，没有动任何地方，应该没有修过的啊。所以说他打算再发给我，再最后的判断一下这张卡是死还是活。卡的话我还没有拆啊，咱们简单的测量一下吧。不知道核心还在不在了，但是我问这位兄弟啊，开机的话风扇准不准？他说风扇还是准的啊。咱们来量一下，480正常，没问题。828，再看一下这边啊，400多，没有短路的，咱们直接上机啊。已经插好了，咱们再开机啊。哎，已经开机了，但是他这个风扇是一下都没有转啊。但是我跟他聊天记录上我问他的，我说这个显卡开机的话风扇还转不转？他说是转的啊，但这样确实是没转的啊，动一下就抖一下就不动了啊。哎，好像有点转了，但这个转的有点不太对啊。但是显示器是黑屏的啊，屏幕没有亮，确实是没有扔卡的。再关机啊，再开一下看看啊。这样看的话，刚开机风扇确实是不转的啊。现在稍微抖动一下了，这个反应有点不太对啊。咱们还直接拆吧，他这应该还是没认卡，卡逼啊卡过去了啊，黑屏，咱们直接拆显卡。这个确实是滑丝了，想办法把这个螺丝给搞一下，这有点不太好搞。花了点时间啊，终于把这个螺丝给搞下来了。然后我简单的看了一下啊，能明显的看到兄弟们，这核心啊，核心四周这边都是有，我感觉是焊油啊，兄弟们看一下，这里啊，能看清楚吧，兄弟们啊，这里四周，这里，但是这个讲维修师傅好像是没有修过的，但是这为什么有点不一样啊？看是他是买的时候就是修过的，还是说是那2个维修师傅修过的？这我不太清楚啊，咱们继续拆啊。显卡的话已经完全拆开了，然后我可以肯定的是，这个显卡肯定是修过的，因为它这后面都已经开始有点泛黄了。这种白色的板子啊，明显泛黄的话，应该都是高温啊，高温引起的泛黄啊。这核心肯定是动过的，咱把这核心给擦一下看看。核心表面还好啊，没有破损啊，咱们直接开梁啊。它这卡由于是经过2个师傅检测都是核心挂的，那估计希望可能不太大啊。咱们继续测。19，这个还好，兄弟们啊，显存没短路啊，这个 VDDCI 也没短路啊。1.8伏也还好，274，这是好消息，兄弟们啊。关键点1.8伏和显存没有短路。看一下其他地方啊。我不知道这个兄弟当时水啊是从什么地方进入到这个显卡的啊。目前来说是没发现有明显短路的啊。咱们通电吧啊，咱们通电。兄弟们已经通电了啊。我摸一下核心的话，核心有一点微微发烫啊。0.9，哎，兄弟们，核心供电好像有的，核心已经开始微微发烫，但这个发烫不是特别厉害，肯定不正常。电流不对啊。正常情况下，如果是好的话，它这应该非常烫手的。结果它这现在只是温热，但是供电都有啊。看看这里啊，兄弟们，
那个潜能供电没有啊，潜能供电000，VDD-CI 也没有，看一下1.8伏，1.8伏没问题，0.75伏没问题，这个是5伏，这是5伏。看来兄弟们，目前来说的话是缺少潜能供电啊，缺少潜能供电和 VDD-CI 供电啊。这两个供电我看一下啊，刚刚我们测量了没有左路，这两个供电应该是由我估计的应该是这个芯片控制的啊，应该是这个芯片，这个芯片控制的。咱们看一下图纸啊，刚刚我们检测是没有这个啊，是没有潜能供电啊，核心供电都有，但是没有潜能供电跟 VDD-CI 供电啊。然后我之前测量的时候忘记了啊，这两个供电出来之前啊，应该还有一个供电啊，就是 VPP 啊，兄弟们 ，VPP 是1.8伏，这个虽然也是1.8伏，但是它不是 VPP 1.8伏啊。这个啊，这里还有两个小芯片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才是 VPP 啊。刚刚测量了一下 ，VPP 是没有的，也就是说 VPP 1.8伏出来以后，然后后面的显存啊 VDD-CI 才出来啊。也就是说现在的原因找到了啊，就这里啊，兄弟们，这里VPP 1.8伏供电没有，咱们把这个修一下。如果这个修好的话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这个两个供电应该自然就出来了啊。咱们修这个供电，咱们来测量一下啊。这个1.8伏，这个有，这个没有，咱们连一下这个供电1.8伏没问题。再看一下第五角，第五角是开启，开启只有0.23伏，这个有点偏低啊，兄弟们，0.23伏，这个肯定偏低了，这个最起码3.3伏的。我根据维修经验讲，啊，这边应该是这边的 VPP 的 EN 的开启那个开启信号啊，这边哪一个？咱们看一下啊，刚刚我们测量是0.23啊，0.23。哎，兄弟们，这个是0.23，这边是3.3，也就是说，正常情况下它应该是有3.3的，结果它现在这边只有0.23了。这个的话，咱们可以看一下图纸啊，这边应该是通一个3极管的啊，我估计是这边3极管电路啊，把这边给拉低了啊。咱们看一下 ，OK， 兄弟们，这张卡的话，目前来说应该是好了，反正可以正常点亮了。什么原因呢？刚刚我说的是这个 VPP 供电嘛，我修好了，给兄弟们看一下啊。缺供电，前面看到没有？潜能供电1.36，这边 VPP 看一下啊 ，VPP 1.8正常了啊，这个 VDD-CI 是0.83也正常了。然后正常以后还有什么情况呢？正常以后我没有拍啊，正常以后它这个是时亮时不亮，供电是全部都有的，但是它时亮时不亮，我就怀疑是因为它这个核心嘛，之前是有维修痕迹的，怀疑是核心虚幻导致啊。于是我又加焊了一遍核心啊，现在的话是100%可以点亮的啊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咱们准电码啊，这边用那个准电线，咱们开机，看准电码 B292，OK， 兄弟们哈，成功点亮了啊，这就亮了啊，我感觉最起码成功了一大半了。咱们把散热器装上去，然后再跑那个测试看一下啊。我跑测试稳定的话，这张卡算是修好了啊。咱们装散热器。OK， 兄弟们，这张新卡的话，咱们装上散热器跑测试啊。30Mark 鲁大师甜甜圈啊，鲁大师是跑了72万多。这边是 GPU 的参数啊，咱们30Mark，咱们不要看通过率是94.3%啊，没到97%啊，是我这个平台问题啊，这平台有点拉胯，这个测试平台啊，所以说有时候跑很多显卡啊，它通过率是没问题的，但是这个客户啊回去以后用自己的电脑跑啊，都是正常的啊，我说这是平台问题啊，只要它这个跑的过程中啊没有出现花屏、死机、黑屏的，这卡就是没问题的，只是点小波动而已啊。这边甜甜圈的话，温度也稍微有点偏高啊，这边是94度啊，不过现在夏天温度确实也高啊。我这个硅脂的话，可能质量比较一般啊，只能压成这样了。风扇中速我也没调啊，如果调快点的话，它会稍微好一点啊。这张卡的话，就是经过两个维修师傅啊检测判断是核心挂了啊，咱们这边就稍微加把劲，还好啊，咱们把它给抢救回来了啊。OK， 这张680插体显卡成功解决。